好冷哦！开，喊你多穿点，你不多穿点，你要操风度。你倒喊我穿衣裳，我要有衣裳哇！你倒给小可你买衣裳了，我连摇款都没得。你不要自己买不到，你又不是小朋友。你买的要好看点噻，要暖和点噻。我买的穿你太冷了。哎，我不行了，多说了，我要出去了。你就在屋头耍。你要朝哪里跑嘛？我也干我的事情噻，我去做活路了。说完两句就跑了。那么大一块热了，不要照顾自己。你看开了好凶。那天在大观园头去捞烧很大的鱼，喊他打伞，他不打。这里吃完，他感冒了，安逸得很，那有那很精灵一样的，一看就晓得让我操心，苗都要工作了，烦得很。今天卷毛教你们还很土的方法哈，这个爱玉可以用盐，然后拿来蒸，一起蒸了，然后是支开化痰的。挑一个大的，这个。那这爱玉还好轻哦，可能它上头的温度要比较低一点嘛，所以说它就轻一点哈。但是不影响哈。先把这个爱玉洗干净，这面上要涂点盐，因为为啥子加盐哈？加盐在面子上的话，那就把就是脏的东西洗出来，然后稍等一下。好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把它洗干净。把地底切了，看那爱玉是不是很巴适？这果肉已经来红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是皮薄，肉多，水分很足哦。我们把那上面戳一洞，哇，这水分太足了，那水得滴。你们看到那水分没有？是不是很多？你看到没有？哇，好舒服。那上面撒点盐。盖起，好，在里头这样20分钟哈，20分钟就好了。开火，这人又泡哪儿脚嘛，烦得很。你们信不信？我不用喊他那一会儿就坏了。你们晓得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那是装模作样的，所以说那一会儿就坏了。必须学习了太多泥巴了。耶，在帮我洗鞋啊！我帮你洗鞋。哦，我说你帮我洗鞋。你要想堵了。你空气时候你记得搞啥子没？回去看下我爱玉好不好吃啊？好吃不完，还是轻的。好吃啊，还有丢丢酸，再等一段时间就好吃得很。这么累，你二妹说要帮我洗下鞋，我洗不干净。难得很，难得跟你俩说，别在我面前晃喂。卷卷，你来整饭了？这整的啥子哦？整的狗屎，整的嘛。我还以为你我整好吃的，整狗屎，狗屎能吃吗？整的啥子哦？摆不动，那狗屎自然是你吃的。你好多耍话喂，这狗屎能吃吗？能吃啊。那你把狗屎吃进我就看嘛。你也是太奇葩了嘛！整狗屎不吃，我才不吃哦。不管着你了，你敢不给我吃？你吃也得吃，不吃也得吃，必须吃。差不多了，起锅了。哇，拿起来。哇，好香哦，有个果香味，哇，好舒服，好香哦。陈哥，快来吃狗屎了！整的啥子哦？
哎呀，把它吃了，你不是在开吗？这个是延安园，是只开化痰的，晓得不？快点，那你必须吃了。哇哟，太感动了！啊，你这是关心我，哇，太感动了，狗食我都把它吃了。不是关心小颗粒，你感冒了倒下了，哪个关心小颗粒呢？万一你把小颗粒传染了呢？你就是口是心非味，哎呀，明明就很关心我，还说怕传染给小颗粒。哇塞，这爱园这么多水分啊！我靠！你别笑。好寒哦！怎么这么咸呀？必须吃！哇，咸得很啊！你加好多盐哦，你盐加多了。你晓得是啥子味道不？晓得。又咸又甜又甜，又酸又苦，是不是？你盐加多了就是苦的。这跟生活一样的，有甜有苦有辣，晓得不？哎呀，好不容易整个橘子给我吃完，是把它吃了，管到哪了？谢谢你哦。确实是的，朋友们，你们如果是啥子盐爱园的话哈，盐不能加多了。我这个确实盐加点多，我试一下它能不能吃下去，晓得不？它就是个小白鼠。哎，吃了没多少，这喉咙可舒服了。哇，太关心我了，太感动了，今天。你感动了，你必须就要听话，晓得不？少抽点，少喝酒。好，我听老婆的话哈。你有神经病，还要是你老婆？乱说。我听我女朋友的话。哪个是你女朋友嘛？你呀？不得了，要把董事长照顾好，晓得不嘛？你马上要开始埋怨了，所以说你不能趴下。你不要找那种理由啊！你明明就是很关心，万一嘛找理由。男的跟你要说。我男的，你跟我说。